随礼50起步，12道菜，20张桌，坐满就开席。云南香格里拉大山里面的结婚流水席，今天一共多少桌啊？不知道了，昨晚冲的有50多桌嘛。12道菜有11道是硬菜，我带你们看看这边的流水席菜有多硬。辣西煮的啊，哎呀，好漂亮啊！我以为这里面是在酿酒呢，他们烧的开水是。晾水。不用开钱，它是相互的。这边办酒席就是自己家里面杀猪杀牛，对。然后全村来帮忙。对。这个是南瓜饼吗？对。这是这边婚礼必须要吃的吗？你先赏一个。好吃。炸鱼。炸排骨，扣生肉。炒生肉是吧？前天上的东北就有这个菜了。猪肝是吧？我猪肝水。哦，猪杂，这是猪杂。是街上这边的特色菜，切片还要放进去。这个火腿看的有没有食欲？哎，这个每样菜打一点出来啥意思啊？这是要这个做那个给祖先拜祭一下。哦，要先敬祖先。对。这个小杯的是迎宾酒，来了先喝一杯。水果点心先上桌，喝茶。这是干切黄牛肉，浇上一勺辣椒油。炸排骨，炸排骨可以长一点。下面垫的是什么？配合。薄荷啊。还有辣椒。炸鲤鱼。香格里拉这边办婚礼真是清清爽爽，干干净净，都是戴着手套的。哇，这个香。丽江的火腿。叫土猪火腿。土猪火腿。原生态的火腿。红烧牛肉，下面垫一点薄荷。哎呀，香，都是原生态的美食。白烧的土猪肉。带辣椒烧的猪杂。这道菜据说上过舌尖，好吃。鞭炮一响，走菜。又是硬菜，清汤的小酥肉。总算是见到素菜了。一碗木耳，这是自己做的鸡蛋卷。这边办酒席是井井有条，忙而不乱，每个人分工非常明确。辣椒小炒肉，辣炒的土鸡，鱼头先尝一尝。鱼头。你们这边菜真硬啊，全是好菜。全是好菜，我们这边。红烧的牛肉还要加点辣子香菜。第一轮已经开吃了，旁边坐着的都是等第二轮的。今天一共是要吃4轮。小朋友好不好吃啊？第一轮好像没几个人喝酒。这是腌菜汤，这么说它应该是12道菜1道汤。奶奶好吃吗？好吃。大叔，你们是等第几轮吃啊？我们我们是最后的喝酒是吧？这个是叫什么进门酒啊？必须要带几个酒量好的伴郎。够深一点，你给他喝的。包饭比较吃啊，多喝点喝。你看，来再换一个伴郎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伴郎。7个伴郎喝不过他们啊。第一轮已经结束了，先收桌子，马上第2轮要开始。大哥，这是什么酒啊？自烤的，自己酿的啊。差不了。干了。这是男人喝的，男人。没。第2轮菜上来了，刚才看上菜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个牛肉肯定好吃。这种农家土楼肉真的好吃。蛋卷，它里面夹的好像是酸奶，酸甜甜的。炒的土鸡，
火腿，这是大菜，感觉每一道菜都挺好吃的。黄牛肉，对，牛肉。全桌唯一的一道素菜。木耳，12个菜1个汤，现在全部上齐了。你们觉得今天这桌菜硬不硬呢？评论区见。好，朋友们，请高举你的酒杯，1、2、3，干杯！吃饱了，要赶快吃。这边第3轮的还在等着呢。